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坚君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反思人性的动画短片《人体电量》。废话不多说，故事开始。小美的小手伸向了房门，但又本能地缩了回来。在犹豫之时，门被拉开了，一位电量到达脖子附近的朋友拉开了门，看到小美开怀大笑起来，开心的同时身体里的电量也涨到了头顶。还没等小美羞涩地打完招呼，朋友就兴奋地拉着小美进屋与大家认识。原来呀，这座房子里在开狂欢派对，朋友拉着小美开始不断地给她介绍屋里的新朋友。小美腼腆地笑着，突然朋友有事离开了，小美突然有些无助，不过好在新认识的朋友热情地围了上来。面对突如其来的新朋友，小美有点懵，新朋友们也是热情得很，聊到深处原地蹦迪起来。小美尴尬地看着他们，不难发现小美体内的电量从进门开始就一直在下降，脸上慢慢流出紧张的汗水，双眼发直，不知所措。实在熬不住，小美偷偷地从人群中溜走，她看到了一处沙发，开心极了，走向沙发坐了上去。小美感觉身心都得到了放松，舒服极了。环顾派对四周，小美叹了口气，这种场合对她来说总是那么不容易应付。慢慢的，小美身边落座的人换了一波又一波，有的人仅靠自嗨体内的电量就能长满，有的人则依靠跟小美开怀畅聊、开怀大笑来汲取和吸收电量。而小美呢，始终感觉这嘈杂的环境和人山人海对她来说是种负担，体内的电量像电池一样一直在下降，在流逝。当然也有人跟小美一样坐在那里局促不安，无所适从，慢慢的在流逝着电量。最讨厌的就是那种外向的酒鬼，耍着酒疯吸取着能量，可这不顾及他人感受的酒疯让小美讨厌又紧张，体内的电量急速的下降。还好有只小猫路过，让喜欢静静观察事物美好的小美抚摸着小猫，恢复了些电量。就这样，晚会进入了最后的狂欢，所有人都坐在沙发上开怀畅聊，面对这么多人如此近距离的交流，小美浑身不自在。跟依靠交流谈话来汲取电量的外向朋友不同，小美的电量急剧的下降，自己终于跟手机一样，电量降至红色状态，所剩无几。此时的小美很疲惫，慌张与不安涌上心头，像只热锅上的蚂蚁一样左顾右盼。终于她看到了房子出口，小美叹了一口气，无奈地选择了回家。回到家的小美疲倦地躺在床上，她感觉无比的舒适和放松，这就是幸福的感觉吧。原来家才是小美汲取电量的方式呀。将军也是非常内向的人，我们依靠安静的环境来给自己充电，我们可能和别人不一样，也可能并不是这个社会所需要的样子，但我们依然很快乐地生活着，因为内向的人并不是怪物。